各位线上的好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生活在号称民主、自由、法治的台湾，以中华民国宪法作为全国最高的法律依循，而宪法对于国人的人权保障，包括有平等权、言论自由权、信仰自由权、财产权等等。但为何在这个自称民主、自由、法治的国家，却有个民间宗教武术修行团体受到政府公权力霸凌了25年呢？原本该为人民服务的公仆，却有少数官员知法玩法，为了自己的绩效，不断地从百姓身上侵权夺产，借以获得更多的名与利。这个修行团体太极门受到不良官员不断的欺压，在官官相护之下，师徒25年来尽一切努力平反，却还是未能摆脱白色恐怖的威权余毒。以下先让我们来了解太极门假案。真是拽拽到死！事件起源于1996年，侯宽仁检察官带着大批警调违法搜索太极门。太极门 ，What's that？ 太极门是古老的气功武术修行门派，非营利公益团体，师徒关系的名门正派。侯宽仁在查不到任何犯罪事实，就以一把弟子在南投一品店买的桃木剑污指为养小鬼的证物，甚至说是利用怪力乱神来敛财。It's all rubbish. Come on. 节目主持人李四端问侯宽仁：“你凭什么来断定有犯罪嫌疑？”侯宽仁说：“我在他眼神中看到闪过一丝阴影。”用眼神了吧？成为司法史上最荒谬的起诉书。侯宽仁除了羁押起诉掌门人外，也对媒体散布不实消息，毁损名誉，并且冻结掌门人所有财产，达身无分文。侯宽仁更滥用权力，发文全国县市政府，命令解散太极门，并威胁恐吓逼供受羁押的师徒。哇，这实在太巧诡了吧！侯宽仁起诉内容污指弟子拜师时赠与师父的净师礼是诈欺所得，并且要求法院没收。净师礼 ，What's that？ 净师礼是弟子感恩师父愿意收徒的心意，是尊师重道的表现，其性质如同婚礼，偶尔逢年过节给父母的红包。起诉书既然认定净师礼是诈欺，要没收，就不该课税。但在案件未查明真相前，国税局竟然开出违法的税单，让太极门面临司法与税法的双重迫害。给钱，给钱。历经10年7个月，在2007年，司法终于判决无罪确定，还给太极门清白，也认定弟子的净师礼是赠与性质，属于免税所得，而且无任何盈利贩售的行为，根本没有任何课税问题。遭无辜羁押的师徒均获得国家冤狱赔偿。监察院更调查指出，侯宽仁检察官有8大违法，税捐机关有7大违法。虽然国家证明了太极门是冤案。国税局官员曾公开表示：“法院的不算数啦。”国税局这么霸道，将近20年，不论太极门弟子提出上万份的赠与书证，都证明净师礼是赠与。教育部也正式表示，太极门不是补习班。总统府及五院也关注到此冤案，但国税局却不愿意面对真相。看不见，看不见。财政部长张盛和当年任职台北国税局局长时，把赠与的证据隐匿起来，伪造文书，谎报调查结果，欺骗国人。2012年，国税局公告调查结果，再一次证明净师礼是赠与。国税局也终于承认太极门不是补习班，但国税局却还是继续对掌门人课税，就是要给我钱。Oh my god， 这实在太超过了吧！不就白包红包，大家被课税了。所以不论任何说法，国税局就是要你不出钱，这么没人性的压榨人民，跟强盗有何不同？
从太极门案可一挥不法检察官的滥权，国税局的无理霸道，并凌驾一府五院之上。但因此冤案，社会上开始关注赋税人权的人越来越多。缴税是人民依法的义务，但不该缴的税也不该强迫人民缴。据调查，台湾每年都有几百万欠税欠费案件，平均每四户就会有三户。看似平静民主的台湾，背后有多少税灾户暗夜哭泣、无处可伸呢？真相只有一个。详情请上 WPN 世界民报网站 www.worldpeoplenews.com。美国政治家富兰克林说过，人的一生有两件事永远逃不掉，死亡跟缴税。法与税是要讲求公平与正义的，除了每位国民都应该要遵守，甚而身为执法人员的法官与税官，其所有一言一行都必须经得起人民的检视，在执法上更应该要力求公平、公正、公开，捍卫人民的权益。但有些违法税务官员不遵守国家的法律，导致不少善良百姓沦为税奴，倾家荡产，家破人亡。例如气功武术修行团体太极门，专利王简永松，海外归国科技人叶阳春等，都是黑税体制下的牺牲者。现在我们就来听听这些经历过国家暴力受害者的心声。我是太极门弟子，全家都在太极门练功，家庭幸福美满。在太极门我学到很多，师父教我做人要有良心，孝顺不能等。所以我的父亲晚年因为膝盖退化，不良于行，生活无法自理。我和太太毅然决定把父亲接回家中照顾。虽然上有老父，下有两个小孩，但我们还是辛苦地坚持下去。后来父亲往生，但在我心中没有遗憾。在多年的练功岁月中，我时常和太太到太极门道馆泡茶谈心，让我除了身体健康，还学会客气好言、结善缘，在工作和生活会将心比心。因为太极门是个修心养性的好地方，所以我的两个小孩也都和我们一起入门练功，现在小孩很乖巧懂事，让我们为人父母很放心。民国85年12月19日，太极门受到宗教扫黑波及，遭何宽仁检察官违法搜索、滥权起诉所延伸出来的税务假案，遗毒凌迟太极门上万个家庭，至今已有25年了，尚未还太极门一个清白。太极门税务冤案历经超过10年的诉讼，终于在96年7月13日获得三审判决无罪、无逃漏税、无诈欺、无违反税捐稽征法，证明致死就是一个无中生有的假案。108年，国税局已将80、82至85年五个年度的错误税单全部归零处理，却独留81年度假税单，继续迫害太极门。109年8月，法务部新竹执行署就用这张假税单违法强行拍卖太极门修行预定地，并收归国有，强抢民产。台湾税务机关长期用
解释函令，七绝法令，要人民多少缴一点税，导致年年超征。这几年台湾经济不景气，薪资倒退，全民苦哈哈。110年，财政部国税局竟然超征了4000多亿元，官员爽领税务奖励金。专家学者曾分析，由于台湾税制的不健全，外资不来，本土企业不是倒闭，就是压低成本，导致薪水偏低，工时过长，年轻人看不到未来，被迫离开家乡，到国外去谋生。台湾已迈入高龄化社会，年轻人负担愈来愈重，为了下一代，我站出来响应法税真改革，良心救台湾，请小英总统出来主持公道，还太极门清白，并归还修行预定地，重视人权，保护人权，留给后代子孙一个有希望的未来。台湾是一个法治国家，号称亚洲自由民主灯塔，然而太极门假案却像是照妖镜一样，清清楚楚反映出台湾司法与税制的种种弊端。政府官员既是人民公仆，怎能如此滥权违法，伤害国家呢？伤害人民呢？违法官员知法犯法，严重破坏民主法治以及宪法保护人民的宗教信仰自由人权。接着，小凤要来分享她的心声。我原本有12指肠溃疡的问题，或许这跟我以前喜欢生闷气有关。后来经由亲友的介绍，进入太极门练功，练功后得改善，现在已经不用服药，因为师父教我们要有感恩心，要有欢喜心，要学会说话，让我渐渐愿意与人沟通，所以脾气、个性上也有很大的进步。这么好的地方，却遭受到司法与税务的迫害，连修行圣地都被违法拍卖，并收归国有。太极门气功养生学会，自55年成立迄今，本质上并无课税问题，只有遭侯宽仁移送的80到85年共6个年度被国税局违法课税。当年侯宽仁违反科学办案精神，污主太极门养小鬼，写出台湾司法史上最荒谬的起诉书，并主导国税局税务员史月生作伪证，即已开出违法税单、监察院调查公告，侯宽仁有8大违法，却未被就责惩处，还高升法务部廉政署副署长。这种官官相护，让全民锥心泣血，大叹民主开倒车。96年7月13日，司法三审判决确定，太极门无罪，无欠税。台湾为民主法治国家，法院判决结果，从总统到各部门机关都应该遵守。国税局自应依行政程序法第117条，本于职责撤销全部违法税单，但冤税案延宕至今25年，国税局持续迫害人民，政府丧失除错能力，
俨然形成迫害人权的共犯结构。太极门冤案被称为台湾法税照妖镜，造成冤案的加害者正是败坏台湾司法界、税务界的元凶。对此，列不适任的官僚就应就责淘汰，台湾法税制度才会有所革新。政府生要以人权立国，就必须导正错误，落实改革，回归依法行政的正当法治轨道。现阶段台湾法税环境如此不友善，就是因为部分执法人员知法犯法，又没有落实行政监督的机制，以致人民权利受到侵害，求助无门。接下来，有位说书人要为大家讲一个司法界的荒唐故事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美国著名动漫《汤姆·奥与杰利鼠》中，澳洲老鼠的能力退步了，频频吃瘪。在台湾的政府组织中，我们也看到了监察院与法务部的互动，就像《汤姆·奥与杰利鼠》一样，屈居下风。台湾的行政架构，监察院是五院之一，是院级机关，而法务部只是行政院下辖的部级机关。虽然监察院与法务部不互相隶属管辖，但是最起码监察院还是上级的机关。今天就来为大家讲一个司法界的荒唐故事，原始资料都是来自监察院与法务部的公开资料，欢迎大家自行查证。这是监察院民国99年12月15日的新闻稿，标题是法务部严当惩处侯官人侦办太极门案疏失，监察院纠正。台湾台北地方法院检察署检察官侯官人侦办太极门案件，涉违反侦查不公开等多项缺失，监察院函请法务部惩处，该部竟视同一般人民陈述案件，导致惩处严当多年，也冲撞无权宪法体制。监察院司法及预政委员会99年12月15日通过监委叶耀鹏、赵荣耀、李富群提案纠正法务部。这是法务部的新闻稿，我们先看看法务部的回应。本案经台高检调查后，认为自侯检察官侦办太极门案已届满十年，依工程法第25条第三款规定，应以无庸再行调查其有无疏失。法务部经审核后，认为侯检察官侦办太极门案件涉有违失，函请台高检就本案及其他涉有违失案件一并追究其行政责任，并请台高检将惩处结果呈报法务部。台高检于99年8月23日将奖惩建议函报法务部，法务部送请检察官人审会审议，审议结果为太极门案应已逾十年，务依司法院解释及前续部书函意旨，因类推适用于工程法之时效规定而予免役，为就台北地检署95年度他字第6422号案件讯问证人及制作笔录设有违失部分，即申诫一次。云林县废土弃置厂弊案询问被告用语有欠妥当部分，予发命令使之事后注意处分，故法务部已依相关规定惩处侯宽仁检察官，并无所谓轻重之情形。监察院函请法务部惩处，这个意思是说监察院自己已经查过了，确实有问题，但因为不隶属，不方便直接惩处，所以去函请法务部自己处理。法务部无视上级机关的函文，把监察院的函文当成一般人民陈述案件，以此为检举文件，才再开始调查，所以导致惩处延宕多年。好不容易查完了，再说为了不妨碍审理中的案件，要等三审定验之后再说。等到三审定验了，再说已经超过了十年的效期规定，免役，所以也不用惩处了。法务部并无轻重处分。侯宽仁至此，
官运平步青云，更高升廉政署副署长。由以上说明可以知道，法务部护短导致侯宽仁惩处案延宕多年，拖过十年的追溯期，且官官相护，让正义无法伸张，打开民主倒车。呼吁小英总统不忘初衷，拿出改革决心，勇敢做对的事，以良心良政造福人民。政府有错就要改，真正以民为主，以法为规，让社会充满希望，人民才能安居乐业，年轻人才有未来。最后，我们用一首歌曲与线上的好朋友分享，来表达我们共同的心声。